这几年随着特斯拉等一众新能源汽车的出现，而伴随着电动车而来的，则是搭载着人工智能的自动驾驶系统。但是现在的自动驾驶系统却非真正的自动驾驶，各大厂商混淆视听的卖点宣传和媒体喜欢追热点的报道，让不少人对于自动驾驶产生了误解。在现阶段，选车都成了一个难题。这期视频我们一起来明确一下现阶段的自动驾驶到底要怎么明确的看待，媒体新闻的偏好是如何影响我们的判断的，以及再来看一看现阶段的中国自动驾驶汽车的发展现状吧。如果说提到自动驾驶的话，必不可少提到的就是自动驾驶事故了。前段时间呢发生的蔚来汽车的自动驾驶事故，也的确给我们敲响了一个警钟。上善若水投资管理公司创始人、一统天下餐饮管理公司创始人、美一豪品牌管理公司创始人林文清先生，驾驶蔚来 ES8 汽车时，启用自动驾驶功能 NOP 领航状态后，在深海高速韩江段追尾低速行驶的高速公路养护车发生交通事故，不幸逝世，终年31岁。虽然当时蔚来汽车的内部人员曾回应称 NOP 领航辅助不是自动驾驶，但是还是无法让大众完全再信任自动驾驶系统了，并且再加上车企的过度宣传，让普通大众对于自动驾驶的抵触情绪一时间高涨。而自动驾驶真的是元凶吗？其实不然。如果从数据上去盘点现状的话，其实能找到不少自动驾驶系统救人的场景。单纯在 YouTube 中搜索 Tesla for Self-Driving Save Life 的视频，就能看到很多自动驾驶系统的惊险救人场景。我曾经看到过一个印象特别深的一个视频，一辆开着自动驾驶功能的特斯拉在绿灯的十字路口突然紧急刹车。正当我一头雾水的时候，迎面横穿来了一辆货车。我当时看完之后，我真的是直呼惊险。人工智能能比人更加预先到可能发生的一些危险情况。类似的自动驾驶系统救人的场景其实是数不胜数，更不用提到许多网上的搞笑视频，拍摄的就是在高速等封闭路段上驾驶时，驾驶员睡着了，然后被特斯拉载着走的视频。这些其实都足以证明自动驾驶其实是可以救人的。从统计数据上来说的话，也是更安全的选择。那么既然自动驾驶系统更安全，我们为什么又会经常听到或者看到媒体大肆报道哪里的自动驾驶系统又出车祸了呢？这其实反映了一个人类心理的偏差和媒体本身对于热点新闻的偏好。对于媒体来说，最重要的事情就是获得观众们的注意力，从而获得更高的点击量。而这种新奇热点的新闻是最容易激起大众情绪和注意力的。如果哪一天你听到说奔驰、宝马的司机在哪里出车祸了，你估计看都不会去看一眼。反而如果说是特斯拉的人工智能驾驶着特斯拉出了车祸的话，反而能够引起你的注意。因为自动驾驶现在对于大众来说还是一个相对于更新的一个东西，人们对于它有好奇欲，而且并不是特别的了解它，也对其抱着一定的未知。而媒体传递信息，但却不承担教育大众的职责，他们只会惊呼自动驾驶在哪儿出车祸了，却不会教给大众们系统的看待自动驾驶的工具。那么我们应该如何来看待现阶段的自动驾驶呢？我们先从自动驾驶的一些基本知识说起吧。准确的来说，自动驾驶是一个宽泛的概念。现在所谓的自动驾驶应该从6个层级来看待。第0级为应急辅助，第1级为部分驾驶辅助，第2级为组合驾驶辅助，第3级为有条件的自动驾驶，第4级为高度自动驾驶，第5级才可以称得上是完全的自动驾驶。对应的我们下面就简称为它们为 L0到 L5级别吧。L2以下级别是自动驾驶的初级水平，这个区间的自动驾驶技术是始终需要人类监管的驾驶辅助系统，远远达不到让汽车驾驶员解放双手实现驾驶时用餐的这种程度。而在交通事故的责任判定上， L0到 L3级别的自动驾驶一旦发生交通事故，责任主体归属为驾驶人员。而在 L4级别以上的自动驾驶，车内无人状态下，操作主体是车辆本身，责任主体应当归属于主机厂。而目前市面上的量产车型所宣称的自动驾驶，大部分都停留在辅助驾驶这一阶段，也就是 L2级别以及以下。该阶段的车型所宣称的自动，其实只是辅助人类驾驶员更好的驾驶，而并不能做到车主在购车时所想达到的自动。而在上述蔚来汽车 ES8 的事故中， ES8 所采用的 NOP 领航状态正是处于标准中的 L0到 L2之间，在真正意义上是属于辅助驾驶而非自动。从自动化标准也可以看出， L2级别是自动驾驶等级中最重要的分界线，但在实际宣传中，车企有意对外宣传中且都
有意地模糊掉 L2 自动化等级这一根本，在宣传车企时将辅助驾驶与自动驾驶混淆视听，从而影响了购买者对于自己所购买的车的真实的认知。最好的例子便是特斯拉将 Autopilot 高级辅助驾驶系统当成自动驾驶来对外宣传，直到发生多次安全事故后才不得不改口。但即便是现在特斯拉最高的软件包 For Self Driving 仍被称为完全自动驾驶，让不少车主错误地认为特斯拉的 For Self Driving 完全等同于自动驾驶技术了。在这里我也要给大家提一个醒，目前市面上还没有任何一家公司生产出了在任何场景下都能达到 L5 自动驾驶级别的量产车型。真正意义上实现 L3、L4 级别的自动驾驶汽车其实也是凤毛麟角。所以现在任何打着自动驾驶宣传的车企，咱们都需要小心的来看待，毕竟这件事情可是涉及到自己的生命安全，可不是闹着玩的。以及对于那些依旧打着完全自动驾驶宣传的车企，我觉得这些企业的价值观都需要被值得怀疑了。在蔚来 ES8 事件后，不少业内人士终于站出来对辅助驾驶与自动驾驶进行区分。中国汽车流通协会常务理事贾兴光先生曾表示，哪怕是现在比较前沿的 L3 级也还需要人工的干预，和 L2 一样，也是从智能巡航发展过来的，不能说是自动驾驶，更不能说是无人驾驶。而理想汽车的创始人李想也在蔚来汽车事故之后在朋友圈发文，呼吁媒体和行业机构统一中文名词的标准，避免夸张的宣传造成用户使用的误解。而理想汽车的创始人李想也称 L2、L3 什么的用户其实根本听不懂，建议统一名称， L2 就是辅助驾驶， L3 就是自动辅助驾驶， L4 是自动驾驶， L5 才是无人驾驶。一个多余的中文字都不要有，避免夸张的宣传造成用户使用上的误解。在推广上的克制，在技术上的投入，是对用户、行业、企业都是长期有利的。让消费者明确汽车自动化的定义，了解所购买的汽车真实性能，是车企在销售时应尽的责任，也是对生命的负责。但是即使是在这样的情况下，依旧会有很多的车企现在依旧打着自动驾驶的卖点来进行销售。这里教大家一个判断的标准，如果你到线下的汽车销售店去买新能源汽车的时候，当销售人员对其自动驾驶的性能划分等级概念非常模糊的时候，那啥也别说，就请立即放弃那个品牌吧。从销售端的传播上就可以直接判断出其品牌的治理如何。这样对于用户生命都不放在心上的企业，你还敢用他们家的产品吗？另外补充一点，市面上的自动驾驶汽车普遍为 L2 级别的自动驾驶水平。如果有销售告诉你他们家的车是什么 L2.5 级别，或者说是无限接近 L3、L4 级别的车，那么你就要小心了，这看起来非常有夸大营销的嫌疑。而从整个行业的良性发展来说，这次的蔚来汽车事故的确给整个中国的新能源造车企业都敲响了一个警钟，让中国的造车新势力们能以此为警醒，也会让那些夸大营销试图忽悠用户的企业心中能够有所忌惮。而正当我在修改这期文稿的时候，市面上又有几家企业打着 L4 级别的自动驾驶系统解放双手的新品宣传冒出来。看到这里，我真的不得不感叹一句，宣传与技术脱节必将产生代价，而这个代价我们不希望再看到有用户再用他的生命来作为教训。在这里也要提醒一下大家，在选择车企的时候一定要多留一个心眼，可以自己多做做关于自动驾驶的功课，了解了解背景信息。我觉得做企业的底线就是不害人，如果在明知道对用户生命都有可能产生威胁的情况下，为了追求销量或者利益还依旧夸大营销的话，那么我觉得这样的企业就应该人人得而诛之，也迟早是会毁灭的。而在这样的时代背景下，未来的车没有自动驾驶系统就像是智能机不能上网一样，自动驾驶系统未来就会像是自来水一样平常，并且随着相关法规的完善和大众接受度的提高，自动驾驶的车一定会成为主流。所以首先我不建议现在买车的人不加装自动驾驶或者辅助驾驶的系统。未来是软件定义汽车的时代，你的车没有自动驾驶系统就像是手机没有操作系统一样。虽然现在自动驾驶还很智障，但是随着之后的 OTA 空中升级之后，搭载着自动驾驶系统的车会变得越来越智能。而像特斯拉的 For Self Driving 系统一样，每一次重大升级过后，新选配这个系统的价格都会上升一次。马斯克也曾在一次推特中说，未来特斯拉的自动驾驶系统会非常的昂
贵，可能还会贵过汽车。如果按照这样的趋势下去，如果现在要买车的话，选配自动驾驶系统还是非常有必要的，可以为自己之后省下非常多的钱。当然，即使当自己现在加载上了自动驾驶系统之后，也不是高枕无忧的。现在的自动驾驶水平远远没有达到 L4 到 L5级别，所以切记在驾驶过程中是不能完全脱离自己的控制的，自己心里一定要有这么一个警示点。而且各家自动驾驶水平的不同和具体使用场景的不同，所能体验到的自动驾驶体验是完全不同的。电动车之后的比拼就是拼人工智能和自动驾驶系统了。自动驾驶的本质依旧还是人工智能。关于这一点，你可以详细的看看我在特斯拉机器人那期视频中讲到的人工智能3要素，用那个标准就可以判断出市面上车企们的自动驾驶水平的高低了。而最后总结一下，人工智能背景下的技术革命已经势不可挡了，只有了解技术才不会对此抱以恐惧，让自己尽快的运用上已有的技术，其实也是获得人生进阶、弯道超车的一个关键。关注技术的发展也真的是一件非常有意思的事情，不仅仅关系到我们个人的投资、财富和职业选择，还与我们的生活幸福也息息相关。而之后我也会上传更多关于技术的知识，如果你们想要提前了解到更多的机会的话，那么请持续关注我的频道吧。而当技术与产品宣传脱节时，必然会发生代价，只有当自己也具备了辨别相应技术的能力和水平之后，才不会被这些普通的市面上的宣传所蒙骗。而在视频的最后，我想再一次对这次未来事故中所去世的企业家，也是我所尊敬的林先生表示悼念，也希望中国的企业能够端正自身，不忘初心，产生更多的正向价值。好了，这就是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如果你们喜欢我的这期视频，就请帮忙按个赞吧，你们的赞好是我更新视频的最大动力。好了，我们下期视频后再见吧。